Minum dulu guys. Kita tunggu mie. Kita tunggu mie nanti guys. Kita serap kentang. Tuh. Sarapan pagi guys. Masuk. Ini minuman. Dan miso. Ini kita telah sampai guys. Guys, kita sarapan dulu. Mantap. Ini guys.老板，你需要哪个面粉？你要电话给我啊，我还没用到哎。没有多少钱，你告诉他就问你，我要按量啊。你帮我解释下呀。也是原来啊，今天带我寄了这个过来，寄了这没有开，不好意思。
哦，你的拜五了，拜五可以了。拜五，你的完了，拜五的，那登记。我现在还有，我没有，我没有。好了，看到回来，高登机呀，高登机呀，呀，要几号机？3万。没了，没有人来。没有。你讲没有你的？没有，拜五没。Apa sih? 5年同济吗？你们这样子都要支持我，5年事而已，你不要支持我。啊？到了，面包是用的。来啦，出去下班来摆。打气。你给高明吗？给我啦，给我先。我要打给你一个月的，扣费的话，按900整，这不是拿去准备啊？没得大力的，这是小力的。我找不见我遇到谁打对手。什么？我都说嘛，我都不用很久嘞。屁呀，2个亿就做一次。现在讲你安尼会啊，你要骗我，我没有年了，花年就这么价钱嘛，这我年生久了，7年了。Chín. 我出轨嘛，移動要你啲誒你會嘅係啲嘅，我睇過你捱到嘅。Chín đây. 3次。1個禮拜3、4次啦。要红色来一个奖，那个企业你们谢谢你们支持，我们来